哦，可能又炸了。喂喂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谢谢。然后头发这样弄一下很好看吗？因为是主要非常贴合我们这个来到这个村，就是一路舟车劳顿，风尘仆仆，所以戴一个帽子，贴合这个今天的经历。把它抱下来。他为什么不看我？Mấy thứ mà mày mang. 天上有书意烧起。